各位投资朋友，假日安，欢迎来看 SM 讲股哈，SM 讲股我的节目哈。那我们昨天这个美股这个台股开高之后一路震荡尤其是一些像汉翔啦中工之类的这个台船呈现开高走低。那所幸在11点之后有什么？有半导体股尤其是包括台积世芯、创意把盘势整个拉上来，所以说终点就涨了124点124点。那成交量虽然有稍微萎缩，但是也还好在这边算是蛮健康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技术面，我们说这个地方成交量稍微萎缩不少多少了，50几亿而已。那目前还是在这个这个月线上震荡整理我们来看日线的话，我们说这个地方之前跟各位分享过了，这个地方很多人认为说这里会像这里，结果没有。那我们这里跟各位分享说，这里是头部头肩底的头，左肩右肩就像开花这样要上去了那目前比如说反弹到这个地方相对应这个地方，然后拉下来在这里也差不多是这里。那这里的话已经整理了多少？2个多月。为什么会整理2个多月？因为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到，从去年的5月份一直到5月中一直到6月中这个部分这个部分的话，大概是从15600到16800之间这1200点的空间一上一下，这边套了不少筹码，1个月的时间的套牢筹码，那必须要多少？必须从这边开始，可能要多达2-3个月2个多月来把它消化整理。那目前到现在从过完年之后也差不多是2个多月，快整理有消化完毕了。如果说能够突破这个地方的话，那真的是有机会看到这个地方我们先猜看了可能到16000、163、164左右了如果能够突破上去的话就是这个样子这个是盘势的一个形态的一个看法。那最主要的我们还是要看什么用这个看来最实在了，趋势主导线是往上的 ，K D 值是往上的，动力线也是一样，只要维持在这个5分动力线以上，它就慢慢的震荡盘间了那趋势上当然是看这一条那短线上的这个市场的混合的动力就是看这个。然后一样，我们来看我们的期货我们的期货的话那昨天因为美国下跌了，所以说期货也是一度打下来，然后再拉上去结果是今天早上是小跌了25点，不多了各位可以看到没有？这个趋势主导线往上，那昨天刚好这2天刚好都遇到这个趋势主导力从昨天早上也好还有今天凌晨的1点多也好，都碰到这个趋势主导线就马上往上去了那么一样，动力线在这样，那我们希望说随着时间扣底值在这个动力线能够往上翻的话，那期货就有机会再往上走往上盘间了然后国外这是小 SP 看到没有昨天也是在这个半夜12点的时候碰到这个趋势主导线就往上走了那另外呢，这个道琼也是一样刚刚好嘟嘟后这个趋势主导就碰到这个。那小 Nasdaq 呢站上去之后跌破，然后再穿上去又上来了，然后这一条线呢，这个趋势主导线也是往上翻的，所以说美国股票所以昨天下跌，但是我们这边觉得说不用太担忧它会台股会造成什么的影响，因为看起来趋势主导线是往上走的好，然后我们来看看我们的个股我们个股我们来先看一下主导的这个台积，我们说台积这边整理了半天了，整理了已经1、2、3、4、5、6掉了这个6-7天了那是不是能够上去？那昨天刚好把它拉上去那我们看趋势主导线还没有所以说台积如果要以台积为首来引领大盘的话，那必须怎么样？524这个地方要把它站上，也就是在涨8块以上。如果没有的话，可能就是比较中小股来带动轮动这是台积那么它的动力线虽然是有上去了，但是趋势主导线还没有完整站上去。比如说它只是短线反弹，那是不是它变成火车头目前看起来，除非说它站上524以上，它才有可能成火车头股那我们来看联电也是联电这样整个掉下来之后，在这个地方一样，联电它站上多少？52块4以上，它才能够带领大盘领导大盘的火车头股这是台积联电这2档股票。我们来看成交量突然暴增的汉翔汉翔暴增了到多少我们看过这贼168000张。好，我们看汉翔好，昨天这个地方，昨天就是外资我们刚刚有看到外资有调节了将近9500多张事实上也不多了10几万张，它是9000多张。那么汉翔趋势主导线往上，但是 K D 只是往下。如果汉翔要持续在上攻的话，那必须要怎么样？
站稳这个动力线以上哈，动力线是在多少？53.7左右，53.7站上去，表示说短线上哈这个动能不会失去哈。不用休息，然后继续上涨。如果跌破的话可能要稍微休息一下休息一下，等到什么？因为这个趋势主导线是往上离这个趋势主导线事实上还一段时间嘛等到再站上动力线，它才有机会再往上攻这是汉翔。那另外就是我们看群创也是量大的股票，群创趋势主导线向上，但是 K D 值已经往下了那所以我们就看动力线，动力线它必须把它站上去多少？15.2块15.2块站上去。群创才有机会往上攻。另外就是台船这个是军工股的台船一样趋势主导线往上走，但是动力线这个地方有没有？第一个小时下来这里整个弯下来，所以说在这边可能要稍微震荡整理一下，要等到什么？等到这个动力线把它站上去站稳这个动力线，就是26.6块站上去，就是在26块以上整理一定要在红盘上一个整理，266以上整理。让它整个这个 K D 值往上走，那台船才继续上攻的机会好，我们来看中工浪大了中工中工也是这个从礼拜四这个 K D 值下来就陷入一个整理了虽然是趋势是往上走的那么动力线目前在这个地方，也就是说11块以上11块以上要把它站稳这礼拜一在11块以上站稳，让时间来换取空间，慢慢的让这个 K 就往上，那中工就有机会再往上攻了那因为它蛮低价的蛮吸引人的好，我们来看量大的华兴华兴整理那么久上涨刚好站上这个趋势主导线刚站上去而已那么久的时间从3月1号到现在一个半的时间刚好站上，那趋势 K D 值是往上走，那我们看动力线动力线在这个地方动力线在这个地方在多少？目前在507那还隔着时间很远。如果说能够在往上面攻，那所谓站在动力线上，不是说一定要贴向这么近或贴向这么近，只要站在这个上面以上站在上面上震荡，而且相对大盘强势，也说大盘如果有2波震荡的话，它拉回的幅度都比大盘还弱，上涨幅度都比大盘还高，这种相对强势出现的话，那华兴你也是可以注意一下的这是华兴我们看休息很久的这个华虎呢趋势主导线往上昨天很强拉到涨停板有没有那趋势主导线是往这个 K D 也是往上，那动力线呢没问题，动力线只要华虎在涨停板了，那只要维持在动力线以上，华虎都有机会再上攻不要以为它涨那么多，而且它这个解禁这个地方的话，它还是蛮有机会再上去的当然如果说万一它跌破这个动力线的话那就可能会稍微进入一个整理会进入一个整理，像这样会整理个1-2个礼拜这是华虎股价它很好抓了，只要在动力线以上它就继续上涨，不在动力线上它就要下来整理，一直等到动力线再上去它才会上涨，这是华虎好，那我们再来看强势的股票三良工业三良工业因为这个获利非常突出了最近获利在炒它的获利，包括第一季的获利成长还有前2个月的获利业绩成长，第一季业绩成长，还有前2个的获利的大幅成长股价涨得很强从40块左右涨到52块那我们一样看这趋势主导线是没问题的，都往上涨的，那动力线呢只要维持在动力线以上它就继续往上涨，如果跌破动力线的话它就继续整理，就这样子很好判断很好判断。然后我们看所罗门也是一样所罗门强势的所罗门它自动化方面的设备在日本拿到不错的成绩，还有加上这个 AI 方面的话，它也是个题材一样趋势主导线跟这个 K D 就往上，那动力线在这个地方，这些涨停板的股票都一样还有伟讯我们来看看这个电源供应器的伟讯也是一样伟讯也涨一段了，飙得很苦去到你不敢买28块半涨到53块，涨了快1倍但是伟讯呢趋势主导线还是往上了，这种够力你就不要去把它放空了，不要说28块涨1倍，老子看你不爽就放空千万不要干这种事千万不要干这种，因为趋势主导线是往上走的。那动力线呢，它是往上，只要它沿着动力线的话它就有机会再往上走但它比较难拿捏了像这个跌破动力线一开盘就上去了一开盘就上去了
做当冲很不容易不过说在趋势主导线的这个条件之下一样老话一句了，动力线能够站稳的话，它就继续往上攻了尾讯。再来我们看这个高端疫苗高端的话也是整理蛮久了整理的这个整理多久了？整理1-2个月了，终于拉上来了那趋势主导线有没有刚翻上来？这是礼拜四涨停之后，礼拜五再拉一次涨停趋势主导线往上走这个涨停再追也无所谓，63块买一样涨好，那动力线也是只要维持在动力线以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强势的股都是先趋势主导线的往上开始渐渐往上换，那动力线一站上去，它就很容易往上再向上冲好，我们看旅游业的雄狮6000块6000块概念股一样它在这个地方这个131趋势主导线往上走之后，就开始慢慢往上走了，一下子又涨了多少了一下涨了40几块了涨了3成，将近3成。你看趋势主导线是往上的，动力线呢也是一样在这边整理看到这边有没有？礼拜四又站了这个趋势主导线往上走的这个条件之下，动力线又往上翻所以这个150亿左右，你就可以再大胆的下去，一样再送你2只多涨停板了这是雄狮好军工股的军工股目前就是在那面所有的军工股在做这个轮动的态势，那这个地方也是趋势主导线有没有4月12号趋势主导线往上攻之后那么呢看动力线动力线4月10号这个动力线往上走了，它就开始往上攻了4月12号这个地方中午的时候一直站在这个地方，你收盘之前赶快去买都还来得及19块买合成再继续往上攻所以趋势主导线上攻，你就看动力线OK 的话，就可以跳下去至少抢个短线都还不错嘛不赚白不赚我们来看凌群也是凌群在趋势主导线都一直往上走，都没看到下来都往上走从这个地方开始，我们可以说2月8号开始它一直往上走，2月8号这个地方26、27块的时候，它趋势主导线往上走那这只股票也是属于轧空股那为什么？你不要说看它26块，有人说涨到50几块我就放空了，结果呢到现在又被轧了快20块了不要这样子，这种股票是趋势主导线 ，K 值往上，你就看动力线往上走，它就是往上走不要 TK 像昨天这个地方有没有一度下来有没有？然后到10点多的时候，动力线往上还，那这个地方变成说67块买，还可以赚多少钱？4块不错好，那这个线图我们就跟各位分享这个地方，就是这些股不是说我推荐给各位的股票，而是呢举这个大量的股票或是热门的强势股当个例子来给各位来解释说这个趋势主导线是怎么样，动力线怎么样，你只要照这个操作就好了。你手中的个股你也是这样去检定把比较弱的股票换到比较强的股票，或者说你看好的股票注意它的趋势主导线是什么，动力线一出现这个现象，你就可以敲进同样的，我刚刚讲是做多，你做空也是一样你只要按照这种方式去操作的话，你在操作上你就没有什么好恐怖的你赚钱的机会就会比别人赢很多能够探表什么明白了就这样子操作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看我们这个盘面的这个筹码是怎么样好看到这里的话我相信各位呢一定是认为说我这个频道呢对你会有操作上会有所帮助的，那就麻烦你帮我按赞还有把订阅记得订阅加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还有什么需要分享的，有什么建议留言或者说不方便在这边留言的话，我另外底下有我的那个 email 用 email 我们来做个沟通分享那么昨天盘面的主导股就包括强势的世芯创意跌了之后又上来了，不过这2只股票还是在趋势主导线以上了，所以才会这个样子嘛包括转强的台达电、华新、长荣、富邦金强势，弱势的涨多回跌的包括大立光，尤其是东元跟中兴电涨多稍微休息不过它还是趋势主导线以上，等它再站上这个动力线以上的话，有可能就继续再向涨还包括广达跟中钢。那么昨天3大法人的买卖超部分外资买了将近150亿那投信是调节了6.76亿，自营商是买了3.27
亿。那么自营我们这个外资主要的买进个股也包括什么华兴华兴买了27000多张，还有新光金买了15700多张，还有开发回补了13000多张，还有长荣买了13000多张，还有国泰金也是买了12000多张。那我觉得金融股的话可能是一种回补了，再加上美国股票预期说这个银行股上涨嘛预期台湾股票在礼拜五会上涨，所以他买了一些金融股。那卖出的部分包括调节了之前获利了结了联电还有汉翔跟台转，汉翔台转受到调节了不过不多了那个汉翔的话是调节了9000多张然后这个台船是调节的也是9000多张，还有华邦获利了结，还有中兴电，还有华航稍微受一个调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那个指数期货未平仓多空的净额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礼拜四稍微3道礼拜四稍微调节，那么昨天呢又增加了2000多口，最主要是外资增加了3600多口，调节的是什么？是在这个自营商部分稍微调节那么前10大的方面的话，礼拜四跌我们说前10大大部分是很多短线或是业内比较多那么礼拜四调节900多口，那么在礼拜五又增加了700多口那整个而言，目前的话3大法人尤其是外资的话，还算是看多台股票我们的那个期货的走势的那么在选择权的净未平仓的买卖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也是蛮有趣的那礼拜四因为下跌嘛，所以说这个多单减到3165口，那同时呢这个空手这个空手回补的空手这个避险的部分也下降了，但是礼拜五一上涨来，各位可以看到没有，这个多单增加了将近14000口来到17000多口。另外呢 ，put 方面各位有负的转正的，就是空方避险的部分它完全把它回补回来了，而且呢还增加一点。为什么空方避险会回补？因为我们刚刚可以看到这个外资昨天是买超的嘛既然是买超的话既然是买超多的话，既然有买超的话，就没有空手避险了嘛就没有空手避险了，所以说把这个避险的部分把它 cover 掉然后还增加了一些避险单这个6488是纯粹的这个 put 的避险单那整体而言的话目前的话是扣掉还是多单是1万多张1万多张好，那我们来看汇率部分那这个礼拜的话我们说礼拜一礼拜三台币一直贬值，但礼拜四礼拜五的台币就是呈现这个升值状态，那这个礼拜升值了0.068来到30.456那另外在美国的美元指数方面目前跌了0.5%跌了0.5%来到101.58。那我们看美元指数一下那美元指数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地方从这个10月份随着美股的怎么样上涨的话，它美元指数就稍微下来了，就是资金比较没有跑到这个地方。那目前资金没有跑到所谓的这个货币型资金，所以才产生这种现象那在美元指数在这个地方，那礼拜五有稍微上涨那未来的话可能还是在这边做个震荡未来还是这个震荡，但是如果美元指数再往下掉的话，那么可能呢资金会流回这个股市了那美元指数的话是产生这种现象的话，我们说这3号钢管如果说109的话，美元指数到这个地方的话，当然就是非常的不利会对盘势非常不利。但是如果说在109以下，应该都是还是正常在这边做运动顶多在这边做震荡的整理而已好，那日元的话目前也贬了1.268这跟这个礼拜就是这个样子。本来美元跟日元它是走反向的但是因为各自己的经济因素的话一些多空消息让美元跟日元都呈现贬值的状态那么10年期公债的话那这个礼拜到目前为止是涨了6.428，有稍微上升因为有担心一下景气什么不好或怎么样的这个种种的干扰让这个债券的殖利率有稍微上升的状况出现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图形。好，那这个图形的话变成这个样子
最主要是殖利率是只有礼拜四跟礼拜五这2天上涨了。那我们之前跟各位分享过，只要殖利率在4%跟3.25%，这是一个很正常的合理水准。如果再太高的话，代表是什么？又会担心什么？担心这个因为通膨因素啊上升啊这个殖利率要调升的关系。下跌的话，代表是什么？代表景气很差啊。资金需求不足才会下跌。那目前在这边看起来在这边做个震荡，所以这个地方是属于一个合理的水准，算是一个正常的水准。那么短线的在这边震荡的话大概我们在操盘上是在股票上操盘上是稍微可以忽略一下可以忽略一下。好，那我们再来看底下那美国股票主要的涨跌的话，礼拜四就上涨，道琼上涨。那昨天就是开平低然后反弹一下再走低最低还跌了200多点道琼跌了148点。那 SP 是跌了8.5%，也是说拉个长下影线那汇成半导体一样掉下来再拉上去成了一个上影线。我们刚刚看到线图就知道了那我们这里有可以看到各位，我们之前礼拜三跟各位分享说，当 SP 跟 VIX 同步红的时候可能就会稍微掉来2天根本礼拜二、礼拜三就掉了。同样现在这个状况出现刚好相反礼拜五各位看到没有？这是 SP500 是跌的这是 VIX 居然也是跟着跌的，那是不是代表了下个礼拜了至少在前2-3天可能是 SP500 会上涨，美国股票可能会产生一个上涨，就是变成说礼拜五只是短线的拉回可能会继续上涨这个可以注意一下另外汇成半导体跌很多之后，那第一波上涨有没有？那昨天拉个长下影线呢，也是有蛮有机会的这是我们观察的一个重点。好，再来我们来看市场聚焦讯息那礼拜三公布了很重要的一个讯息，就是 CPI 年增5%，低于市场预期还有前值了所以说礼拜四会上涨嘛，对不对为2025年10扣除食品的核心 CPI 也符合市场略高于前值3月通膨率回升，升到 1.5%服务业通膨率放缓至 7.18%， 这个是联准会最偏好的超级核心通膨核心放缓至 5.738%创这个什么这2020年7月以来可以说是这将近10个月以来的新低那么联准会这是在礼拜三公布的这个会议记录他们认为说引起下调今年的升息的预期就是这已经告诉你定调，是说5月份再升息0.25%一码之后就不会再升息下调那么因为他们强调对信贷紧缩进一步放缓经济的可能保持警惕那这个记录也显示银行业危机可能影响让美国经济在今年晚一点的时候步入轻度衰退了那亚特兰大的 FD 行长博斯蒂克在礼拜四接受路透社专访时表示说，再升息0.25%，20国际可以让结束其紧缩期，并推他们回稳到2%的目标。他们就说上升到这样子，那就看着办了。那通膨会慢慢的回到2%充满信心了那当然如果不到2%，我们之前就跟各位分享过了，他可能会找一些理由说2.88也不错了那总会找理由嘛那美国劳工部礼拜四生产者物价指数 PPI 年增率 2.78%低于市场预期的3.8%创也是这2年来最低的增速核心的这个 PPI 升 3.48%， 也符合市场预期也低于上一次的 4.48%这算是比较利多通膨，所以说通膨跟升率的话，大概这个地方就可以暂时的把它怎么样停住了我们观察的重点就是在这个业绩的成长方面了美国银行礼拜五公布调查显示，矽谷银行倒闭后投资人从银行拿钱出去了，在8个礼拜内总共有5381人投向现金基金了那美国银行引用这个 EPFR 数据到礼拜三的4月说那个礼拜上礼拜三到这个礼拜三投资人向货币市场投入了516美元，超大规模的资金来继续流动。那么分析师就表示过去5个礼拜内商业银行存款流出5000多亿是大规模转向现金那还是有这么多钱，
这里一个讯号告诉我们是说什么？这个资金还是很多的了哈，现在还是很多了哈。那另外就是密西根大学礼拜五公布4月消费信心指数是63.5高于市场预期哈。那现况指数68.6也高于市场预期啊。另外预测指数也是到66.3%，高于60.3%，高于预期60.3%。整体均价3的回升，就是好像景气也不会没有他们说判断那么差这是一般大家的认同那在通膨方面一年的通膨升到4.68%，高于市场预期的3.5%所以长期通膨方面维持还是稳定那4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指数从6.35从6.2升到6.35，符合市场预期，这个是大家的预期，但预期也会影响实际的行动也会影响实际的行动所以说给各位参考。但是这个消息好像不是很好所以说盘势呢就有点礼拜五就有点这么震荡那商务部表述另外就是3月份的零售业这个零售额下降了1%降幅大于上个月的0.28%最主要是汽车、电子产品及家庭园艺商品销售减少是推动下降的主因那3月核心零售消费额也是跌0.88%，不及市场预期0.38%。那这个数据表明消费者正在迅速萎缩那么3月零售销售额增速超过预期的放缓引起投资人担忧这个消息呢抵消了银行股开盘前公布的亮丽。我们说今天公布的3家银行业绩都不错财报表现。美国银行在最新的消费者报告中说美国快速的薪资增长态势在减弱，这可能会让消费者无法在通膨升温的情况下保持以往支出，消费可能会出现萎缩了那么美国零售业销售数据公布，美国短期利率进一步扩大跌幅这是表示说大家去买债券一下有一点去买债券这是看到消息就去买了不是说因为怎么样，是看到消息才去做的那么交易员他们认为说升息的预期，当然是这个5月份是一定升息0.25%的这里是新闻上讲是这样讲，我们自己都会知道所以说礼拜五会跌的原因昨天会跌的原因呢，最主要是因为这2个消息就是零售业大幅下降消费者信心指数这个可能会产生这个景气的这个稍微下滑紧缩一下子好，那这现在就比较正面，不会像以前说利多就是变成利多在市场反应变成利空在市场反应利多，就是因为要升息的关系现在已经不会，这是比较正常发展，我觉得这样对我们会比较有帮助，就不用直接什么猜看又看咩呢把利空当利多，把利多当利空来解释好，那我们来看，那昨天最主要的是包括联合健保，这是美国这个道琼最大权势的股票它这个 EPS 跟那个营收都比预期为佳那么上次但是呢因为它涨多了有没有，之前呢已经连续涨2个礼拜，所以说这个有点昨天是大幅下跌下来，再拉上去，有点是说利多出尽，把它解释为利多出尽了但是可能反应个1天2天而已。另外就是摩根跟富国银行那摩根银行第一季财报表现创下新高，获利增长52%这惊死人涨很多所以说股价上涨了7.55%。另外就是富国银行那最主要是因为升息的关系，净利息收入将近5成超越华尔街的分析，但是后来跌了0.58%。为什么？它也是开高走低，为什么呢？因为大家认为说升息已经近尾声了所以说认为说这个利息收入这部分可能就不会那么再持续下来，所以产生这种现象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美股的这个SPY 的这个地图，各位可以看到那昨天的话，包括微软Apple 是属于下跌Google 是上涨的那这个 NVIDIA 汇成半导体它还是上涨这支股票可以注意一下这影响我们台湾股票相当多另外最主要上的就是我们刚刚讲说银行股嘛，银行股获利不错嘛那包括健康保险的跟内需方面比较跌下来那其他的工业跟零售业的话是涨跌互见我们来看一下那个股的表现。我们台积礼拜4跟礼拜5都属于上涨的那超微涨多之后这2天是下跌。那辉达我们刚刚说注意一下，各位礼拜4汇成半导体是
礼拜四汇成半导体我们看礼拜四汇成半导体是怎么是跌的礼拜四汇成半导体是涨的，然后礼拜五是跌的然后欧美达刚好相反英伟达刚好是表现刚好是相反的是先跌再涨，那么是不是在这边它也是跌幅一段了，是不是辉达这个地方会产生一个波段的走势我们可以密切的追踪这个辉达这档股票Intel 它是跟着盘势涨跌，苹果普遍是礼拜五稍微下来，礼拜四涨到礼拜五就稍微下来。网辉这个网络媒体，所谓美国的科技类股他们是注重在这四五档股票嘛那么上涨随着盘势下跌，然后谷歌有稍微上来一点亚马逊脸书，那特斯拉也是跟着盘势，现在目前跟着盘势在互动。那特斯拉一直在降价了，那降价之后销售预期上一期还不错，那未来的这个第二季不晓得怎么样大家还是有点存着怀疑的好，那银行股就是昨天这个最强的股票了昨天最强，包括美国银行涨 3.68 高盛摩根大通涨了 7.58。那民生医疗方面礼拜四上涨之后呢，那礼拜五普遍就稍微下来，就是联合健保变成有点开平高走低把整个盘势拖累下来了那包括迪士尼这个就是跟着大盘，随着大盘走势沃尔玛、耐克、麦当劳都是要随着大盘走势下来。那工业股的话就是涨跌互见，洛克希德马丁上个礼拜涨，这个礼拜表示比较强那稍微涨多稍微回档这是正常。然后我们一直可以注意这个工业这个军工股的话洛克希德马丁现在转得很强势转得很强，几乎快要创新高了那我们可以注意它一下。那么对国内的军工股应该有一定的激励作用那波音的话也是波音的话会跌 5.568， 因为最主要是它的零组件有2项零组件那个供应商跟他讲说有点问题，所以延后交期所以是短时间下来了，这只是延后交期也是涨多稍微回跌那开阔重工这边做个整理的态势那我们之前也跟各位分享过，开阔重工跟那个 Intel 在底部这边做个整理之后有可能再向上或是持续整理短线上可能还会持续向上这是开阔重工跟 Intel 这两档股票都会影响这个美股的走势，当然美股走势也会影响到台股了好，那么地方还是请各位麻烦各位把按赞订阅加小叮当留言分享留言或是 email 留言建议分享给各位好朋友。那上个礼拜的话，那我们这个国际的股市台股涨了 0.598， 不多了不多，道琼涨 1.28， SPR 就是汇成半导体因为有稍微震荡整理下，所以台股只涨这样的。那么亚洲股市是普遍上涨，包括日经、南韩表现都比台湾强只有深圳是稍微跌。那欧洲股市呢表现也非常亮丽上个礼拜整理到，包括德国、英国、法国都呈现上涨的局面尤其是法国它在2月16创历史新高7387到昨天再创新高到7533.417533.41当然这个马克龙到中国去卖一点飞机对他有点帮助的了那不管如何，整个欧洲股市它是呈现多头的一个架势是没变，一直在创新高的价格不变的那表示说这个虽然说我们说乌俄战争在欧洲，就欧洲股价在创历史新高讽不讽刺呢？很讽刺大家以为欧洲战争了会怎么样？就欧洲战争了，德英化股市呢怎么样？创历史新高，好玩所以看法不要说跟大家的这个媒体人云亦云那么原物料价格的变动方面，包括上个礼拜整个这个原物料都呈现反弹上涨的观点，包括原油涨 2.458天然气 3.8 黄金涨多了，所以说涨幅比较少 0.298工业用金属包括铜镍钯也都呈现上涨的钯上涨镍上涨蛮多的小麦、黄豆、玉米也都呈现上涨的这个态势好，那这个就是今天盘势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个地方那么我想说下个礼拜的盘势呢还是在走震荡的格局那个股的轮动一样加速那我们在那个版面上跟各位提醒到了，包括军工股的轮动啦，或 IC 类股的轮动啦或者是观光类股的6000块的轮动方面都这样持续各位可以多关注一下，还是依照你的趋势依照你喜欢的个股，依照我们跟各位分享这个趋势主导力来做分析那动力线也在往上涨的话，那你就可以介入，如果不成的话，我们就等待这个动力线往上走再介入，这样对你是非常有帮助的好，我们就分享到这个地方了，谢谢各位了，拜拜。